大家好，我是902班的陈涵珍，会考已经棒棒了，我也拿到了不错的成绩，非常感谢学校和老师的付出。首先，学校的晚辅机制让我有更多的时间读书，再加上老师们帮我厘清观念、提供题目，以及一路上的陪伴与支持，对我来说都是不可或缺的。当然，自己的努力也很重要。我建议可以从现在开始做错题本和重点整理，用于考前复习，帮助自己静下心，并且找到卡住的地方。有遇到问题时再去问，询问老师，或是读课本看讲义。我是9年3班江彦成，我十分感谢景文国中的老师3年以来的细心教导。不管是哪一位老师对我们付出的努力都无法用言语形容，尤其是导师，不管在什么地方、什么时候，他都会时时刻刻的关心、叮嘱我们在学校的一切事情，试图让我们可以拥有更好的学习环境。也就是有这么好的学习环境，我们才能考出理想的成绩。读到想要的学校。大家好，我是903班林承泽。在这3年，我非常感谢景文高中，因为每个老师都十分的有耐心，对各个同学因材施教，才成就了我们。这个学校十分的有趣，环境清新，同学友善。这3年，我的成绩、品性多方面都有极大的进步，将是我未来人生的一大助力。我十分感谢这个学校，希望有一天能再回来看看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903班的钟雨晴。我认为景文是一个很好的学校，我很喜欢学校的老师，他们是真的很用心的在教学生。上课如果有不懂的，可以马上的问他们；下课也可以就是跟他们讨论，如果还是有不懂的话。然后呢，他们不会因为我们听不懂而放弃任何一个学生，反而会不厌其烦的一而再、再而三的教我们。景文的教室也很多元，有电脑教室、英语教室、生科教室等等。学校为了让我们多多体验不同的生涯方向，他们呢也常常安排很多的讲座，让我们了解课外的知识。最重要的是，景文的老师会帮我们安排考试还有作业，这样子呢就可以提醒我们什么时候该做什么的事，然后呢让我们这些没有自制力的小孩可以被好好的管束，然后努力的读书，走向更美好的未来。大家好，我是9年5班的杨琴芳。这3年来，景文不论是师资还是教育风气，都深得我心。学校还会贴心的准备大大小小的讲座，提供学生非常有帮助的资讯。像是升学讲座令我印象深刻，也为我国中升学这条路上奠下了基础。学校的晚自习也带给我们更多的学习机会。这个制度不但可以约束大家夜生活的放荡，还让我们有更多机会向老师及同学提出自己不懂的观念，而且景文的老师都非常的用心，非常的尽力去帮助每一位同学。最后，谢谢景文带给我这么充实的3年。景文国中。